李浅啊，他这个就是对你含蓄的关心。含蓄的关心。对啊，你看，李浅他骗了你，是因为他不知道你有情绪认知障碍症，而你对他奋起报复，他就跟你一刀两断。恰巧此时他知道了你对他反复无常的态度，就是因为你有病。你才有病。哎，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李浅现在是这么觉得的，你说怎么办吧？跟他解释清楚，病已经好了。那你去解释吧，你去跟他解释吧。你解释完以后，你连这种含蓄的关心你都得不到了。啊，那怎么办啊？难道要以不变应万变？就以不变应万变。嗯，绝对可以成功。没问题。我总觉得缺点什么。缺什么？我知道，宁总想说现在大战略有，缺具体的执行方案。可以出发。我以为啊，宁总，您别生气啊。不生气，你说。好，这最重要的就是，不要脸。秦伟。辞职报告已经写好了，这个正所谓啊，人不要脸，天下无敌。这个道理吧，我是从那个一部叫什么《物语》的古装剧里学到的。那个剧我也看过，里面的人物智慧都稍微浅薄了一些，但是好多道理都是看着歪，其实很实用。古装剧，没有现代一点的办法。给我拿走。哎，你看看有用的。我不看。哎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看看看。什么呀？这是。看看看看。